一大早，咸鱼准备出门上班，海人追出去问他有没有擦药。咸鱼说因为赶时间，所以忘了。海人就让他把脸凑过来，两人之间空气中弥漫着暧昧的气息，让他们的心跳都加速了。车开出去没多久，突然就停下了。咸鱼下车后跑向海人，他说现在是交通高峰期，想等5分钟再出发。这其实只是他想和海人多待会儿的借口。两人一起去了龙头里的超市，阳光照在海人脸上，他们边走边吃咸柚。咸鱼突然问海人，如果我们当初能及时解决问题，是就不会变成现在这样了。海人说，如果我们没结婚的话，或许留给彼此的只有美好的回忆，就不会像现在这样有伤痕了。我亲爱的老公。咸鱼到了公司，接到了暂时停职的处分。不久，尹英胜就来落井下石，故意告诉咸鱼，昨晚他和海人在龙头见面了。咸鱼知道后吃醋得很，他立刻开始反击尹英胜。同时，秘书也在龙头找到了海人，他不明白海人为什么会搬到前夫家里，让海人给尹英胜打电话。他说自己以前派人调查过，咸鱼什么也没发现，现在怎么可能阻止得了？尹英胜却说只要他愿意，就能让咸鱼背上各种罪名。另一边，咸鱼回家后被姐姐叫住，咸佑妈得知海人得了绝症，难过的几乎无法呼吸。海人用最女王的方式公开了自己的病情，把自己的弱点变成了盾牌。就在不久前，吃醋的咸鱼找到了海人，问他尹英胜昨晚找他有什么事。海人告诉咸鱼，他是来劝自己回百货公司和回家的。咸鱼听后立刻不淡定了，伤心的咸鱼去找哥哥借酒解愁。他告诉哥哥海人曾说，醉酒的自己会让他心动不已。原来海人曾以实习生的身份体验生活。在一次聚餐上，有位领导想和海人喝交杯酒，那时咸鱼挺身而出，咸鱼的举动迷倒了很多女同事，而海人却不高兴了。咸鱼问哥哥，如果现在自己喝醉了变得很可爱，海人还会不会心动？哥哥觉得海人不会心动，否则他们也不会离婚了。然后咸鱼用数树叶的小游戏来验证海人对他的感情，如果结果不是他想的，就重新开始数。不知不觉已经走到了海人家门口，海人一直在家里等着咸鱼回来，听到外面有动静，他就走到门口，门外又传来咸鱼的声音。听到咸鱼的表白后，海人非常希望自己能活下去，因为他想永远陪伴在他身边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海人就打电话给医生，报告了自己最近的健康状况。不巧被咸鱼妈妈无意听到，他急忙去找儿子确认。咸鱼把海人的状况告诉了他，听后母亲既震惊又心疼，同时也自责不已，责怪自己只顾着疼爱咸鱼，却忽略了海人的困境。为了保护海人的秘密，伤心的咸鱼妈只能一个人在厨房偷偷哭，然后为海人准备了丰盛的早餐，把好吃的都摆在海人面前。咸鱼随后和朋友找到了管家婆，咸鱼拿到了管家婆逃税的证据，用这个要挟他帮忙。管家婆却想要向咸鱼报复，结果被姑姑一巴掌制止了，最终同意帮他们找到爷爷。这时候爷爷似乎有苏醒的迹象。与此同时，海人准备去首尔见尹英胜。当母亲得知后，对海人产生了疑心，他认为海人和尹英胜串通一气，想独吞家族财产，这让海人哭笑不得。这时贤佑妈开着拖拉机过来，告诉海人这里打不到车，但他可以开车送海人去首尔。海人来到了龙头里，在这里感受到了很多爱。之后他去了女王集团，尹英胜看到他来了，高兴极了。海人说，既然你不打算还我东西，那我们不如一起分享吧。尹英胜马上安排了记者会，他要公布与海人结婚的消息。咸鱼那边从同事那里知道海人找尹英胜了，他急忙去找海人，想阻止他，但被拒绝了。咸鱼望着海人和尹英胜离去的背影，心都碎了。他也来到了记者会现场。尹英胜首先宣布海人继续任百货公司的理事。此刻的咸鱼看着台上的海人，心里满是酸楚和无助。接着轮到海人发言，咸鱼再也不用向树叶求答案了。此刻海人对他的爱像星星一样闪烁，一清二楚。咸鱼冲上去给尹英胜来了一拳，真是太痛快了。在咸鱼和海人的相互追逐中，他最终成了其中的一份子。尹英胜威胁海人失败后，他质问咸鱼为什么总黏在海人身边，是为了更多利益吗？决定用利益引诱咸鱼，只要他愿意离开海人，任何条件都可以谈。此刻的咸鱼正担心海人的病情，对尹医生的纠缠已经失去耐心。秀哲那边看着发给多惠的邮件一个个被退回，心里非常痛苦。这时候看到咸鱼的小侄子在旁边玩游戏，秀哲不由得回忆起往事。他也曾陪多惠玩过这个游戏，但因为不太擅长，经常玩得不好，这让他想去游戏里找多惠。他立刻登录游戏，
发现多惠的账号2小时前刚登录过，自己竟然这么聪明，激动地抱起了小侄子，向他表示感谢。秀哲就这样一直盯着手机，在等待多惠上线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手机终于提示多惠上线了。秀哲一看到，立刻拿起手机发消息给多惠。多惠收到消息吓了一跳，他急忙想要删除秀哲这个好友，他以为秀哲会大发雷霆，但下一秒收到了关于儿子疫苗的记录。秀哲只是提醒他别忘了给儿子接种疫苗，他记得连接种时间都非常清楚，还提醒多惠打针时一定要给儿子唱鲨鱼宝宝。没想到他竟然这么关心自己和儿子，尽管知道孩子不是自己亲生的，他还是这么关心他们。秀哲的举动深深打动了多惠，不得不说，秀哲的傻真的让人心疼。尹英胜伪造证据，企图把贤宇赶出女王集团。当公司委员会准备宣布开除贤宇时，兄弟团突然登场。当初这些兄弟都没人愿意接受贤宇的离婚，一个个都尽量避免。杨基以案子太多为由，把贤宇的案子推给了哲胜。贤宇遇到麻烦的时候，律师团队迅速组织起来帮助兄弟摆平难题。集团认为这是内部事务，外部律师无权介入，这难不倒一位法学院的优等生。他们立即制定了相关法规，明确贤宇可以聘请律师代理，这完全符合法律规定。这时候兄弟们还在安慰贤宇，贤宇看到兄弟们来了，内心感到一阵温暖。当他们得知解雇的原因，有人告发，指控他泄露 VIP 客户信息给竞争对手。杨基询问举报的时间，杨基问白贤宇访问 VIP 客户名单的时间，这让杨基找到了破绽。因为贤宇的公司 ID 在7月18日就已注销，并且在当天归还了所有技术设备，但对方声称贤宇可以用下属的 ID 登录。杨基指出，如果普通员工也能查看 VIP 客户名单，那就是大问题，因为这种特定信息如果要被视为商业机密，必须得到严格管理。如果对访问者没有限制，这说明女王集团并没有对 VIP 客户名单进行保密管理。对方见状赶紧改变话题，说贤宇真正的问题是贪污，声称贤宇已在相关文件上签字，而杨基他们已经做好了准备，贤宇的所有签名都已提交给文件鉴定官进行验证。结果显示，笔记的大小和细节特征完全相同。这种情况除了复制粘贴外无法解释，实在是说不通。晕倒后海人还有很多话想告诉贤宇，他想说这都没关系，事实上他从未真正怨过贤宇，尽管他总是话里有话，但贤宇始终陪在他身边。海人真的非常爱贤宇，所以他想要活得更长久。他之所以没将这些话说出口，是因为觉得时间还很多。现在他感到后悔。看着昏迷中的海人，贤宇心痛如刀割。这时父母和弟弟急匆匆来到医院，看着床上虚弱的海人，满心都是懊悔和自责。紧接着海人的妈妈质问贤宇为什么隐瞒海人的病情，愤怒地指责贤宇欺骗了大家。随后医生透露了海人的病情，并告知国内难以治愈，这意味着海人的时间不多了。海人的妈妈听后感到一阵绝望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崩塌，而岳父却表达了对贤宇的理解。他知道一定是海人不让说的，因为一个人承受这一切也很难。贤宇向岳父解释，海人之所以隐瞒，是怕你们太伤心。实际上父亲一直在压抑着悲痛，此刻他的脑海一片空白，努力维持着摇摇欲坠的身体，但绝望的力量太强大了，最终他瘫倒在地，只能让悲痛淹没自己。母亲深陷自责的泥潭，女儿已经病了，自己却是最后一个知道。海人原本想告诉他的，没想到自己曾对海人那么冷淡，心里充满了后悔。与此同时，贤宇一直在海人身边守护，他默默地祈祷了无数次，希望海人能快点醒来。第二天，尹宁胜收到了多惠的电话，多惠说海人的情况肯定会吓到秀哲，因为他有恐慌症，一有压力就会发作。多惠担心秀哲没带药，请尹宁胜帮忙给秀哲送药去。尹宁胜情感受挫，还不得不面对这种尴尬局面，真是哭笑不得。秀哲找到了贤宇，他拿出母亲给的护身符。这时海人突然醒了，秀哲被吓了一跳，他觉得这太神了，刚撕掉符姐姐就醒了。得知海人醒了，内疚让他不敢去见海人。父亲则试图坚强地安慰海人，说他认识很多医生，一定能帮海人治好。此刻海人妈在楼道里偷偷哭，这时贤宇走了过来，对他说了声抱歉，说自己不应该隐瞒海人的病情。海人妈说不怪他，只是在怪自己，连女儿得癌都不知道。他感到自己以前真的很过分，居然把所有的痛苦都撒在海人身上。每次小海人向他伸手，他却从未真正抓住过。
海人妈觉得这都是自己的错，是自己让海人心里难受，压力大才会患上这种病。这时海人走进了门，他看着已经哭得泣不成声的妈妈，母女俩终于释放了多年的心结。不久前罗秘书来看望了海人，现在海人一夜之间成了全国焦点，从霸道女富豪变成了纯情女神，为救前夫公开自己的绝症，这让海人觉得很尴尬。罗秘书接着埋怨海人，说他白白准备了新衣服，他不想把衣服退掉，期待海人能重新掌控女王集团，希望在他还清分期付款后，海人能回来。这种被需要的感觉让海人重燃斗志。另一边，姑姑在管家的帮助下终于找到了爷爷的下落，没想到季奶也在这里出现，他命保镖把姑姑从电梯里抬出来，姑姑哀求季奶，恳求他让自己见父亲一面。来到病房，意外的是爷爷居然醒了，姑姑激动得泪流满面，幸福来得太突然了，姑姑突然变得很坚强。此时季乃心里极度慌张，但下一秒爷爷竟然失忆了，局面再次逆转。同时海人向贤宇抱怨，网上竟然说他还念念不忘前夫。贤宇看后忍不住笑了起来，没想到海人会介意这种事。好胜的海人立刻让贤宇对他多关心一些，让旁观者都看到。贤宇看着海人的眼神满是爱意，海人不由得开始害羞。海人后来约了尹英胜见面，他这样做只是为了了解尹英胜在公司的情况。对话后确认了海人的想法，原来公司的股东对尹英胜很不满意。为庆祝海人出院，双方家庭一起去了烧烤店，大家相处得非常和谐。海人的妈妈开始积极钻研海人的病情，还为海人设计了一份营养餐单。弟弟也开始主动照顾海人，还会为他吃饱好的烤肉。这时海人感受到了满满的爱，体会到了久违的家庭温暖。回家后的晚上，海人走进了贤宇的房间，羞涩地说吹风机又坏了。贤宇便开始帮他吹头发，他问海人是否需要换个新吹风机，海人说不用，只希望以后贤宇能一直帮他吹。第二天，贤宇把大家召集起来，他透露爷爷隐藏了一笔秘密资金，如果要逆境翻盘，就必须先于尹英胜找到这笔钱。管家婆发现爷爷曾租过一个很大的仓库，他认为那个仓库可能藏有秘密资金，于是大家伪装成租客，打算去仓库探个究竟。管家婆让笨弟弟少说话，以免暴露身份。剧情越来越紧张，贤宇偷偷溜进了办公室，复制了仓库的所有资料。海人和贤宇一起走出来时，突然开始下雨了。贤宇脱掉外套披在海人身上，让他在这儿等着，他去把车开过来。海人在原地等待，因为体力不支稍作休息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迷糊中听到有人叫他的名字，抬头一看是贤宇。海人依赖地向贤宇撒娇，贤宇对海人的反应感到惊讶，然后他们迅速离开了那里。疲惫的海人在车上打了个小盹，醒来后贤宇让他坐稳，原来车后面有人追赶，两车就在雨中的街道上展开了一场急速追逐。经过一番紧张刺激的追车，终于甩掉了追赶的人。恢复记忆的海人感到很无助，没想到自己会把尹英胜误认为贤宇。当他准备下车时，发现车门被锁上了。尹英胜试图挑拨他们的关系，他对海人说，如果你告诉贤宇你将我误认为他，贤宇肯定会吃惊，不如就告诉他你要跟我去某地，这样比较合适。海人看着外面担心的贤宇，心里已经有了决定。下车后海人说他没事，这才让贤宇放心。贤宇马上带着海人离开，但海人挣脱了他的手，说他刚才遇到了尹英胜，想跟他一起回家看望爷爷。海人这么说的原因，一方面是不想让贤宇担心，另一方面是想趁机去家里查找秘密资金的踪迹。事实是不久前他和贤宇在监控室里，海人猜测秘密资金可能被藏在家中。贤宇明白海人的真实意图，提醒他注意安全。贤宇看着海人走了，内心非常担心。下一刻贤宇醒来，发现自己被捆绑了，原来是尹英胜派人来对付贤宇。尹英胜把海人接回家，他让海人换身衣服，然后一起吃顿饭。吃完饭后带他见爷爷。回到自己的房间，海人换好衣服，看到了爷爷送的那支钢笔。同时尹英胜接了个电话，听说贤宇已经被处理掉。和海人吃饭时，尹英胜心情很好，但海人说没胃口，只想快点见到爷爷。尹医生却说让海人给他点时间，解释一些误会。紧接着他拿出了海人之前丢的项链，海人看到后陷入了沉思，这让海人对他稍微软化了态度，最后同意了一起吃饭。尹医生随后带海人去见爷爷。海人看到爷爷神志不清，心里既悲伤又愤怒。接着他把带录音功能的钢笔放在屋里，告诉爷爷有事就录下来，用那支笔来记录。季乃听到这事，试图阻止海人见爷爷，
但被尹英胜挡下了。这时海人从屋里出来，季乃看到他讽刺地说：快死的人了还来打探，想知道些什么？季乃后来进了爷爷的房间，开始试探爷爷。他告诉爷爷海人得了绝症，快不行了。爷爷没什么反应，季乃这才安心。海人出来后竟忘了门在哪，他感到很无助，突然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同时海人记忆开始模糊，不确定眼前这人是谁。贤宇发现了不安的海人，尹英胜通过监控看着他们。尹英胜怒气冲冲地打电话质问为何贤宇还活着。原来之前手下动手前，贤宇叫他先给尹英胜打电话，确认对方是否会守约。手下便报告说贤宇已处理，但手下要求报酬时，正忙着约会的尹英胜敷衍了几句就挂了电话。手下在打电话时发现电话已关机，感觉自己被耍了。此刻尹英胜心中充满愤怒，看着自己失魂落魄的儿子，季乃让尹英胜认清了现实，海人只不过是在利用你。尹英胜却说自己愿意被利用，看着儿子这样，季乃很失望，于是给尹英胜上了一课关于爱。他对尹英胜说：其实我一直很在乎你，那些曾经欺负你的人后来都不幸身亡了，这真的只是巧合吗？听后尹英胜震惊不已，原来家族的诅咒是真的会遗传的。与此同时，两位妈妈正在翻看贤宇儿时的相册，但救海人的人其实不是尹英胜，而是贤宇。不久前多惠的前夫找到了他们，多惠看到他非常害怕。这时屋里传来孩子的哭声，多惠急忙想抱起孩子，却被前夫猛地推开。接着前夫说秀哲很快就要被逮捕了，因为他财务不清，在秀哲任职期间故意栽赃给秀哲。多惠听后非常担心，孩子的哭声让场面更加紧张。前夫显得很不耐烦，命令多惠带孩子去厕所哄。多惠气愤却不敢反抗。前夫开始清点多惠偷的财物，检查从洪家偷来的东西，这些钱显然没达到他的预期。多惠解释说，公寓签约后就只剩这些了。前夫看到多惠这么在乎孩子，想利用孩子逼他说出藏品的位置，无奈之下多惠只好答应明天一早带他去取佛像，这才让前夫稍感满意。面对这么残忍的男人，多惠感到了深深的绝望，于是他拿出了迷药，悄悄地放进了前夫哥的红酒。看着前夫哥昏迷过去，多惠迅速打包了所有财产，准备带儿子逃离这个地方，还特意带走了陷害秀哲的证据。而秀哲这边也在努力变得更强，他想变得强大，想保护好自己的家人。有天秀哲问大哥为何在龙头岭这么久，却从没见过他的太太。大哥得意地告诉秀哲，在他们结婚前，母亲曾经说过，他的话就像是教科书，你是我的媳妇，不是我女儿。我最讨厌把媳妇当女儿的说法，我可以打我们家的女儿，但我不能打别人家的宝贝女儿。既然你们结婚了，我们最好少见面，节假日你可以回娘家或出去玩，也不用来帮我庆祝生日，那会让我感到负担。如果你不安，发个表情给我就好。不过记住，没有售后服务，任何关于儿子的问题都得你自己解决，无法退货。贤宇妈简直是防婆媳矛盾的高手。一天晚上，秀哲在村子里巡逻，看到一辆出租车停在村口。当他看清楚来人后，愣住了，竟然是他日思夜想的多惠。秀哲的眼眶顿时红了，他随后把多惠带回了家。多惠向洪家人道歉，并把之前偷走的财物归还了回来。海人妈始终不能原谅多惠的背叛，坚决要他和孩子立刻离开。秀哲听后立刻为多惠辩护，质疑母亲凭什么把他的妻儿赶出去。母亲对此深刻地质问他，你真的愿意和别人的孩子生活吗？听到这话，秀哲赶忙捂住孩子的耳朵，带他回屋。多惠向秀哲坦白，他回来并不是想重新和你在一起，只是为了归还东西，并把前夫栽赃的事告诉秀哲，让秀哲有所准备。真诚的弟弟让他感动落泪。就这样，多惠在龙头岭安顿下来。村里的大妈们开始议论这位新人，传说多惠的出场非常震撼。深夜提着金佛像出现在村口，大家询问大姐是否喜欢。多惠大姐说现在还说不准。多惠虽觉得有些可怜，但也觉得他有些可疑，还需观察一段时间。不久之后，多惠用他熟练的家务技能震惊了大家。就在不久前，贤宇和海人来到了他离婚后的新家。海人好奇地打量着四周，想知道贤宇离婚后的生活怎样。这时他注意到沙发上的被子，问贤宇为什么睡在沙发上。贤宇解释说他本来就喜欢睡觉，无论在哪儿都能睡得着。海人听后心情有些低落，原来你离婚后睡得挺好的呀，不像我睡不好。贤宇一听汗如雨下，正要解释些什么，贤宇解释完后，海人感到甜蜜满满。贤宇随后做了满桌的美食，海人对他的手艺赞赏有加。
然后海人严肃地问了个问题：我走后你会找其他女人吗？这话让贤宇吓了一大跳。看着严肃的海人，贤宇本来想转移话题，马上说：海人，你想太多了，除了你还能有谁？现在人人都知道你是那个纯情的好女人，而我是那个不懂珍惜你的坏蛋，哪有女人愿意和我在一起？海人却不同意，他觉得贤宇又帅又好，聪明但不骄傲，还擅长做饭，这样的男人太少见了，哪怕投胎100次，每次我还是只想和你在一起。海人突然表白，贤宇的笑容掩饰不住。第二天一大早，看到贤宇还在睡，海人轻手轻脚地靠近他，认真地打量着贤宇的脸。之前认错人的事让他感到挫败和无助，连最爱的人的脸都记不住，所以他要好好记住贤宇的样子。这时贤宇醒来，把海人拉进怀里，享受着宁静的时刻，仿佛能听到对方的心跳，感受到对方心里的温度。就这样，贤宇带海人来到了龙头里，那里是著名的表白圣地。他掏出了事先准备好的钻戒，求海人撤销离婚申请，没想到却被拒绝了。贤宇难以置信地追问海人为什么，海人告诉他自己的病情恶化了，之前在尹英胜的车上，是因为他把他误认为是你。他说自己的情况很不好，记忆经常混乱，所以他不能给贤宇任何承诺。听到这些，贤宇非常心痛，而海人回到车上也是泪流满面。他们难过的不是因为缺乏爱，而是因为彼此爱得太深。第二天，海人以为贤宇已经去上班，偷偷地取出了那枚钻戒，随后戴在了自己的手上。他感叹贤宇竟然还记得他的戒指尺寸。正当他满心欢喜地欣赏戒指时，没想到贤宇是回来取戒指，他打算将其退回，这让海人感到非常尴尬。经过贤宇的一番调查，他终于对女王城的密室有了一些线索。晚上，他把自己的猜想告诉了海人一家。贤宇认为，通往地下室的电梯可以双向开门，面对墙壁的那一面其实也能打开。他猜测密室就在电梯门的对面。他还见到了爷爷的主治医生，从医生那里得知，爷爷醒来后回家，却没有继续接受治疗。同时醒来的爷爷偷偷地把剂奶给他的药吐了出来，爷爷把药藏了起来，却被剂奶发现。当爷爷回到房间后，他拿起了海人留给他的录音笔，然后他推着轮椅到了楼梯口。他不想再被人摆布，不想再做顺从的妻子，他选择了通过自杀来保护自己的家人，用这种方式守护他的家人。第二天，海人一家到达女王城，却接到了爷爷去世的噩耗。随着爷爷的去世，一奶失去了对洪家财产的控制权，现在海人一家可以回到女王城了。大家走进电梯，贤宇拧开了扶手的一端，露出了隐藏的机关。红白夫妇终于正式宣布了他们的关系，一键启动新婚夫妇的新身份得到确认。就在不久前，贤宇把海人带回了他的小屋，两人在这里重温了恋爱时的甜蜜。那天在等电梯的时候，遇到了热心的邻居阿姨。当贤宇被阿姨称为单身小伙时，海人立刻脸色一变，他主动搂住了贤宇的胳膊，傲娇地向阿姨声明了他的主权，告诉阿姨他是他的老婆。阿姨听后非常惊讶，因为贤宇刚搬来时还是独居，没想到他这么快就结婚了。除了刚才那位邻居阿姨，没人知道。就是这样。回到家后，海人问贤宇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公开我们的婚事了？贤宇显得有些疑惑。海人接着说，因为刚才那位阿姨已经知道了，这就等于全世界都知道我们结婚的事了。两人对视，慢慢靠近了对方，周围的氛围变得越来越暧昧，他们的新婚生活甜蜜到爆表。海人的心情在龙头里也变得格外甜蜜。那天，海人看到村里的女人们在用凤仙花给指甲染色，好奇地凑过去看。他们告诉海人，如果这时候指甲流血，染色的凤仙花如果还在，那初恋就能成真。所以方世偏要在秋天染指甲。海人觉得这很浪漫，但方石染指甲的理由居然是因为贤宇又单身了。大家忙不迭让他闭嘴，方石却安慰海人不要生气，继续说贤宇高中时常常调戏他，每次教会发零食，贤宇总会额外给他2个巧克力派或是豆沙包。大家急忙解释，但海人还是有点吃醋，于是伸出戴着钻戒的手，宣称自己的所有权，然后也要求染上凤仙花。之后海人就开始向贤宇炫耀自己的指甲。不久前，有人向贤宇搭讪，海人看到贤宇得意的样子，满是醋意地说，没想到你在国内外都这么受欢迎，还故意提到了龙头高中校长的女儿，因为贤宇姐姐曾说过她是贤宇的初恋。海人评论说她一定很可爱又漂亮吧。贤宇立刻解释，他和校长的女儿根本就不是初恋，他们什么都没有做过。海人反问说，那要做什么才算初恋呢？就是看着那个人就心情好，总会不自觉地想起那个人。
为了多看一眼那个人，甚至会特意绕远路。如果这些都是第一次做的话，那是初恋的感觉。这下轮到贤宇嫉妒了，他觉得海人描述的太详细了，肯定有过这样的经历。海人确认后，贤宇顿时醋劲大发。出乎意料的是，里面竟然一无所有，但地上留有箱子被移动的痕迹，看来纪乃已经先一步把秘密资金转移了。随后，愤怒的姑姑想把纪乃赶出女王城，纪乃却要求他们拿出执行转让的判决书，否则他们无权让他离开。海人随后进入爷爷的房间，找到了那个录音笔，录音里是爷爷的遗言。爷爷说他一生大多数时间都在努力赚钱，现在非常后悔，他决定把这份懊悔作为遗产留给子女，希望他们不要重蹈覆辙。参加了爷爷的葬礼后，海人心情沉重，他向贤宇表达了自己的感受，感觉自己像在排练死前的遗言，已经超过了医生给的3个月期限，即使今晚去世也不会惊讶，但他还想继续活下去，都是因为贤宇，他让海人重新爱上了这个世界。贤宇听后不由得泪流满面。与此同时，纪乃带着尹英胜走进了保险库，被那堆积如山的资金震撼。尹英胜惊讶不已，忍不住问纪乃怎么发现的。原来是不久前的事情。纪乃查看爷爷的录像带时发现，纪乃计划用这些资金巩固尹英胜在女王集团的影响力。同时大哥在分析当前女王集团的形势，洪会长原来持有 21% 的股份，这部分股份原是抵押给纪乃的，现在会长去世，这些股份又回到了亲家那里。尹英胜家族原来持股 59.1%， 现在缩减到 38.12%。 得到爷爷股份之后，海源家族股份增至 34.7%， 现在两家的差距非常小，谁能最后胜出还难说。回到龙头里之后，贤宇接到了来自德国的电话，对方说他们开发出一种新的手术技术，非常适合海人这类患者，虽然不能保证完全治愈，但对类似病症的患者效果很好，手术后恢复良好。贤宇立刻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了父亲和岳父，岳父一听就想去告诉海人，却被贤宇拦住了。他对岳父说，这手术副作用很大，海人可能会丧失所有记忆。岳父听后很是沮丧，他知道自己女儿了解海人后肯定不会同意手术，于是他请求贤宇先保命，等到了德国再说服他，现在最重要的是保命。晚上贤宇把这个消息告诉了大家，海人回到房间心情焦虑，难以置信，不敢相信这种好运会落在自己头上。于是他走进贤宇的房间，问贤宇是不是遇到了电话诈骗。海人刚出门没多久，贤宇就听到了海人的哭声，他急忙出门去看个究竟。海人告诉贤宇不必担心，他只是很久没听到这么好的消息了，太高兴了所以才哭。贤宇完全能理解海人现在的感受，就把海人抱进了怀里，轻轻地为他擦去脸上的泪水，然后两人默默地拥抱着睡了一整夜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海人在贤宇的怀里醒来，感到无比的幸福。接着他们开始了甜蜜的旅程，他们非常享受这段宁静美好的时光，两人在阳光下的身影交织在一起，处处充满了浪漫和温馨。海人想把所有美好的瞬间都记录下来。海人说这是除了蜜月之外他们第一次一起出来玩，他意识到以前太忽视平衡工作和生活了，等做完这次手术，他要和贤宇多出去走走，于是他们拉钩作为约定。休息时，海人突然对贤宇说，他希望在手术前不藏任何事在心里，虽然他不是故意隐瞒的，但有3件事不知怎地成了秘密。今天他打算告诉贤宇其中的一个。不久前得知自己的病有救后，他每天都兴奋地等贤宇下班。那一天，他向贤宇炫耀自己的凤仙花，告诉贤宇这代表了他对再见初雪的期待，这象征着他对再次见到初雪的渴望。他原本以为再也见不到冬天了，现在却满怀希望。海人说如果初雪降临时指甲的颜色还保持着，他暗中筹集的股份就能实现，同时还在拉拢女王集团的投资者，这已对他的地位构成威胁。于是尹英胜开始动用秘密资金大规模购买股份，但这一切都是贤宇设下的局，只有尹英胜继续用这秘密资金才能抓到关键的证据，用此证据以侵占和违反外汇交易法把他送进监狱。与此同时，岳父把海人在龙头里买的大楼送给了贤宇一家，岳父非常感谢对方这段时间对自己家的照顾。到了晚上，秀哲建议何多惠搬出去住，在找到合适的房子前暂住龙头里，他们不跟父母回女王城了。秀哲想要独立于父母，自力更生，最关键是能减少婆媳之间的矛盾。人也提议和贤宇搬出去住，因为贤宇的公寓离机场更近，弟弟揭露海人那边离机场更远。海人坚称最重要的是在贤宇家，需要的东西都在一个地方，
这样效率更高，不像在女王城，半夜起来还得去冰箱找吃的，还得坐电梯。这场风波过后，海人一家的关系更融洽了。另一方面，管家婆再次背叛，把多惠归来的消息告诉了纪乃，还透露了海人即将前往德国接受治疗的消息。这话恰好被尹医生听到了。第二天，当离别时刻到来，海人的父母依依不舍地留恋这里。岳父在临走前向亲家表达了歉意。回到首尔的贤宇和海人开始了像新婚夫妇一样的甜蜜生活。清晨时分，当第一缕阳光穿过窗帘洒在床上时，他们相互依偎，享受着那一刻的宁静与温暖。接着，红白夫妇向我们展示了什么是形影不离。在做早餐时，手总是粘在一起；吃饭时脚也粘在一起；洗碗时肩膀也粘在一起；时不时的连嘴唇也粘在一起，简直是甜蜜的不得了。贤宇和海人就这样每天都黏黏腻腻，一起度过平凡的日常。虽然现在很甜蜜，但长期生活下去难免会有争执。到那时就可以把这些甜蜜的记忆像糖果一样一颗一颗拿出来回味，用这些来度过那些难过和苦涩的时光。所以海人要趁现在甜蜜时尽量多收集这些美好时光。他会用心去感受生活中的每一个细节，把所有美好深深地刻在心里。不久后，尹英胜找到了贤宇，因为他得知了海人手术的可能副作用。如果海人失去记忆，他就有机会将海人夺到自己身边。因此尹英胜要求贤宇保守这个秘密，直到最后一定要让海人接受手术。尹英胜随后在女王城清除了所有关于贤宇和海人的痕迹。海人在秋天竟意外看到了初雪，这时贤宇突然出现了。原来这一切都是贤宇精心为海人准备的。此刻海人感到无比幸福，决定把第二个秘密告诉贤宇。贤宇这才恍然大悟，没想到海人的初恋竟然是自己。不久，贤宇陪海人去德国接受治疗，尹英胜也跟着去了。到了德国，贤宇好奇地问海人第三个秘密是什么。海人告诉他是公司顶楼的浣熊樱树。贤宇说自己从没见过，海人笑着说那是开玩笑的。看着心情很好的海人，贤宇心里却有些忧虑。当他们到达院长办公室，贤宇站在海人前面，最终还是把手术的副作用告诉了海人。手术后可能会丧失记忆。听后，海人的心情突然变得沉重。尹英胜之前准备去德国找海人，却被纪乃阻止了，因为股东大会就要召开，他不想因为海人一个人毁掉一切。但尹英胜没有听纪乃的劝，坚持要去找海人。尹英胜的行为让纪乃想要对海人下手。另一方面，贤宇一直在劝海人接受手术。海人请贤宇带他去一个地方，他们最终来到了薰衣草庄园，这是他们蜜月旅行的地方。海人对贤宇说，那晚的香气、月亮和风，自己都记得非常清楚。这就是所谓的记忆，这些记忆塑造了我和我的人生。如果这些记忆消失了，这片地方就变成陌生的草地，你也会变成一个陌生人。原来这是海人不愿意手术的原因，但贤宇还是没有放弃。他开车到了医院门前，他希望海人能亲自和医生交谈，然后告诉了海人的爸妈，他们想要视频聊天。与此同时，海人一家人又到了龙头那里，想和亲家讨论策略，试图说服海人，然后开始了和海人的视频通话。爸爸希望海人不要怪贤宇，是他让贤宇保密的。最后家人也没能让海人改变主意。第二天，贤宇来到海人的病房，却发现人已经不在了。贤宇非常担心，急忙出去寻找，最后在教堂找到了海人留下的愿望。天哪，没想到海人会这么坚决，心里感到很无助。后来他发现海人躲在角落里哭泣，海人哭着让贤宇不要这样对他，不要总是让他想活下去。海人害怕自己会不认识贤宇，害怕自己会变成另一个人。而贤宇坚定地对海人说，即使你变了样，我也会努力让你再次爱上我，我们只需要重新相爱。贤宇哀求海人要活下去，不要再说要离开，他害怕这会成真，担心到快要疯了。但海人最终还是退缩了。于是贤宇改变了策略，开始展现自己的魅力。当海人看见有些女性偷偷地看着贤宇，他立刻嫉妒的不行。贤宇跟海人说这是故意的，就是想要激你一下，我想让你觉得离开我是一种遗憾，会让你气得不行。然后贤宇站起来去拿水果。贤宇的激将法真的有效。同时管家婆问纪乃，几天前派去德国的那几个人是去处理什么事？纪乃说他们不会回来了，到时候得让管家婆给他们打钱。纪乃的话让管家婆感觉不妙，他觉得纪乃要对海人采取行动了。经过深思熟虑，最终还是决定打电话给贤宇。挂断电话之后，贤宇立刻明白了管家婆的意图，急忙冲出门去。刚从首尔回来的姑姑却总是念念不忘龙头里的因素，
他觉得自己一定是疯了，却总是不由自主地想起那个人。姑姑努力抑制住想去龙头的冲动，但下一刻已经坐在车里，结果还是来到了龙头。他感到非常懊恼，难道非得把轮胎戳破才能不来吗？正在巡逻的秀哲发现了姑姑，为了缓解尴尬，姑姑赶紧说买了你喜欢的核桃蛋糕，特意送来给你的。傻侄子一听就信了，但还是疑惑为什么姑姑会在英松大叔家门口。这时英松走了出来，他看到姑姑来了，非常惊喜。这时姑姑也害羞起来，英松请姑姑来家里喝茶。这时姑姑正在享受和英松的独处时光，秀哲又不合时宜的出现了。他很赞同英松大叔的生活哲学，只工作到够养活自己就好，剩余的时间拿来读书听音乐。这种悠闲的生活方式真让人羡慕。秀哲似乎找到了自己的人生道路。他说在首尔的时候总感觉闷闷的，很想逃离那里。现在在龙头岭虽然工作不多，却觉得非常幸福。他又说姑姑可能不太适应这里，因为姑姑比较注重物质。姑姑听后急忙辩解。秀哲继续说，姑姑的包包一个就价值几千万韩元，一个戒指的价钱能买一套公寓，一旦追求奢华就没完没了。去年还花了2亿韩元买块手表，这对姑姑的爱情生活简直是个障碍。这时秀哲接了个电话，原来他的父母也来到龙头岭了。他边走边抱怨他们总是来这里，这会让多惠感到不舒服。姑姑这时也准备离开，但被英松突然叫住。英松对姑姑说，下次来我会亲手为你烤面包。姑姑听后彻底爱上了英松。与此同时，纪乃来到龙头岭找多惠，他让多惠离开秀哲，继续之前的骗子生活，还要求多惠交出他从前夫那儿拿走的随身碟。这时海人突然走了过来，多惠晚上满心烦恼，难以入眠。她不久前接到了前夫的电话，前夫已经回到韩国，并且在纪乃那里得知了一些事情。多惠现在躲在贤宇父母家里，前夫通过秀哲来威胁她，要求她把偷走的东西还回去。为了保护秀哲，多惠打算离开，于是提议秀哲明天一起去游乐园玩。秀哲听了非常高兴。第二天，他们和建宇在一起度过了快乐的时光。后来多惠让秀哲去买杯咖啡，秀哲怕多惠感冒，温柔地给她戴上围巾。目送秀哲离去，多惠心里满是不舍，但最终还是决定带着孩子离开。秀哲买咖啡回来，发现多惠和孩子不见了，他急忙打电话给多惠，电话那头是关机的声音。秀哲意识到多惠又一次离开了，他开始疯狂地寻找多惠。这边多惠正推着孩子准备离开，这时广播里传来消息，秀哲的行为引起了游客的笑声。多惠被秀哲的行为感动，纪乃得知多惠没离开洪家，非常愤怒。后来秀哲为救多惠受了重伤，就在前不久坐在车里的海人看到街边卖四叶草的商贩，他下车想买一份好运。当海人回到车边，看到的是一场糟糕的车祸现场和处于崩溃边缘的贤宇。海人当场傻了，听到贤宇哭着说他以为海人死了。海人立刻明白了一切，此刻贤宇那么脆弱，都是因为自己。他想起贤宇曾经说过的话，如果你死了，我只想比你多活一天。看着面前快要死去悲痛万分的贤宇，海人突然想要坚强的活下去，于是他们一起去了医院给贤宇处理伤口。海人问贤宇，如果我死了，你会不会也像刚才那样哭？得到了肯定的回答后，海人说那样不行，因为看到哭泣的你太触动人心了，让人忍不住想抱你。你卷起袖子超有魅力，喝醉了也很可爱，看你哭谁不想抱抱你？那些女人怎么可能会放手？我怕到时候我都能气得从坟墓里跳出来。这时候朋友给贤宇打电话，告诉他之前绑架他的人被杀了。与此同时，警察把贤宇列为嫌疑人，他们已经知道贤宇在德国的行踪，随时准备抓捕他。而此刻的贤宇正在陪着海人准备明天的手术。海人说做完手术后他会忘记一切，他让贤宇现在把对自己的不满说出来。贤宇很不情愿，他说我之前说实话的结果都很惨，每次都很惨，但海人还是不停地追问。贤宇无奈只好说出来，他告诉海人你有点善变，你要我庆祝我们的纪念日，我努力地准备惊喜，你却突然生气说不要这样，如果我不准备你又会生气。然后海人拿出一个笔记本，他告诉贤宇这本记录了我们的点点滴滴，希望它能指引你的下一段人生。海人把记事本托付给贤宇保管，告诉贤宇要等他手术完再看，还严肃提醒他不准擅自更改或美化内容。手术的前一天，海人嘱咐贤宇必须守在这儿，因为有所谓的铭记效应，他相信自己醒来后看到的第一个人。贤宇承诺会一直待在这里，直到你自己看够为止。两人依依不舍地告别，看着海人被推进手术室，贤宇深深吸了一口气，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。
但还是没忍住蹲在地上大哭。他心里的压抑和无助终于爆发了，他真的很害怕海人忘了他。手术快结束的时候，几个警察突然出现在贤宇面前，告诉他因为涉嫌谋杀，要立刻逮捕他。没有多说什么，就要带走贤宇。贤宇哀求给他一点时间，因为他的妻子还在手术中，他希望他醒来时能看到自己。这时尹英胜突然出现，贤宇看到他来了，非常震惊。尹英胜让贤宇不用担心，从现在开始，他将是海人的监护人。贤宇明白，这一切都是尹明胜的阴谋。手术结束后，海人被推出来，贤宇看到后拼命挣扎，想要冲过去陪在海人身边，但被警察压倒在地。他不停地呼喊海人的名字，眼睁睁看着尹英胜走进海人的病房，内心充满了绝望。同时，海人的家人看到了贤宇被捕的报道，心里对海人和贤宇都非常担心。岳父急忙打电话到医院，没想到电话那头是尹英胜接的。岳父说他会立刻过去，却被尹英胜告知他已经对洪家人提起了诉讼。此刻岳父已经被限制出境。第二天，海人终于醒了，但他失忆了。此时陪在他旁边的是尹英胜。尹英胜做得太过分了，他甚至弄了一个和贤宇一样的发型，还故意缠了一手的纱布。为了你能爱上我，我愿意变得和他一样。原来手术前，海人曾问贤宇有没有什么可以加深记忆的方法。贤宇告诉他，把想记住的东西反复念出来，就能深植于潜意识。虽然海人忘了其他，但他还记得贤宇的名字。尹英胜拿出一张照片，声称他们从大学开始就在一起，他们依然很相爱。而白贤曾和你结婚，但他背叛了你，这就是你们离婚的原因。同时，关在牢里的贤宇看到外面开始下雪，他忍不住想起了海人，心里充满了担忧。而海人也看到了这场雪，他注意到了自己的凤仙花指甲。突然间，海人感到一阵强烈的心痛，仿佛他和贤宇之间深刻的爱有了某种感应。海人决定去看守所看望贤宇，准备去见一见我的前夫。见面前还得检查下玻璃是否牢靠，会在影音室里见面。贤宇曾经出轨，还跟踪前妻，并且是个杀人犯。海人忍不住吐槽，自己当初眼光怎么这么糟糕，怎么会和这种人结婚呢？心里非常疑惑，对这个人感到好奇。突然会见室的门被打开了，那个男人出现在海人的视野中。随着贤宇走近，海人不明白为什么情绪会变得奇怪，看着这个曾经公开自己病情的男人，曾想要保护他，如今却被雨淋湿。海人心里不由得感到难过。在这一刻，海人突然明白了自己当初的选择。与此同时，尹英胜把海人的笔记本烧毁了。在他的引导下，海人和家人的关系也出现了隔阂。让我们重新思考，其实唤醒海人很简单，只需要他展现温柔的眼神，卷起袖子露出手臂，展示自己的身材，整理自己的头发，最后再用喝醉的招数，自己就能变得可爱。毕竟在海人心里，贤宇就是完美无瑕的可爱女人。海人成了跟踪狂，跟踪贤宇出狱，而陪在他身边的是罗秘书。作为他们爱情的见证者，罗秘书一定把所有事都告诉了海人，但失忆的海人更想亲自了解这个让他疯狂心动的男人。当海人看到贤宇的兄妹，非常心疼贤宇的遭遇，于是他拿出了笔记本，记录下贤宇和睦的家庭生活。看到贤宇不吃豆腐的场景，他也把这一点记了下来。因为海人觉得豆腐特别好吃，甚至开始担心他们婚后的饮食问题。贤宇离开后，海人让秘书罗开车跟着贤宇。罗秘书问海人真的要变成跟踪狂吗？海人硬是说只是跟在后面，他想看看贤宇会不会做出什么奇怪的事。这时海人其实已经重新爱上了贤宇，这真的验证了他之前的话。原来海人写的笔记贤宇已经看过。贤宇被带走后，尹英胜捡到了笔记本。尹英胜看到笔记内容后，了解到海人对贤宇的爱是那么深，心里涌起了强烈的嫉妒，气得全身都在颤抖。他决定把笔记本扔进火里销毁，想要彻底摧毁那些记载。他刚离开，天空突然下起了雪，雪花把火给熄灭了。与此同时，尹英胜更加努力地诋毁贤宇。他向海人透露，在你手术前，贤宇不断要求你更改医嘱，被你拒绝后，随后发生了一起可疑的车祸，一辆卡车撞向了你的车，幕后黑手竟是白贤宇。他以为你在车里，为救你打破车窗受伤。海人梦到了一些记忆碎片，竟然和尹英胜的话完美对上，这让海人更信任他的话了。不久后，海人返回国内，全家人都来机场接他，但海人对家人的关心显得有些抗拒。他的行为让家人都感到非常惊讶。姑姑把尹英胜的事都告诉了海人，但尹英胜已经对海人进行了洗脑。在德国的时候，他就预先告诉海人，家里人会说是他把全家赶走，独占了女王集团。但实际上，
是因为爷爷厌烦了家中的财产争斗，所以临终前把位置传给了他。爷爷原本想把一切都留给你，他担心你的父母和弟弟不会轻易放手，否则作为你的家人，你动了那么大的手术，怎么会没人陪在你身边？更气人的是，海人在德国竟同意和尹英胜结婚。回国之后，尹英胜质问他的母亲，海人在德国的车祸是不是他指使的？紧接着，母亲警告他，如果继续留在海人身边，将来还会有类似的事发生。尹英胜毫不示弱地回应母亲，告诉他自己掌握了陷害海人爷爷的证据，如果他再对海人采取行动，就会把他送进监狱。这一次疯批母子彻底决裂。另一边，海人回到家后，发现家里找不到任何关于贤宇的东西，于是他走进贤宇的房间，在桌上发现了一个 MP3， 听到里面的歌曲后，意识到贤宇喜欢的音乐和自己一样，他对贤宇越来越感兴趣。最后，海人去监狱见了贤宇，贤宇一看到他就眼眶湿润，马上关心海人的健康状况。贤宇的深情让海人开始怀疑自己。离开看守所后，海人不禁感慨，贤宇真是不简单，就算穿囚服也依然迷人。海人赶到药店买了止晕药，因为他的心跳异常剧烈，头晕的几乎要掉眼泪。海人回到家里，发现尹医生已经在那里等了好久，他看到海人就气呼呼地问他去哪了。尹营胜突然意识到海人正慢慢地脱离他的控制，于是他偷偷在海人的车上装了定位器。不久，贤宇的案件开始审理，在律师团的帮助下，成功证明了真凶是别人。贤宇最终被宣判无罪，真正的凶手也被逮捕了。就在不久前，姑姑又一次出现在龙头里，大家对她的到来早已司空见惯。姑姑利用这个机会想见殷松，这次是来庆祝贤宇出狱。心情好到爆的她捐了一车礼品，村民们听说后超级激动，纷纷夸奖土豪姑姑又富又美，特别提到她结过3次婚。姑姑听了有点尴尬。这时大家的注意力转到了还没结婚的殷松身上，大家开始给他安排相亲。看着大家越聊越兴奋，姑姑赶紧打断了这个话题，然后他们一起去了贤宇的除狱庆祝，经历了切豆腐的仪式，紧接着是大家期待的抽奖环节。姑姑注意到了殷松的号码牌，抽奖时暗箱操作，直接把洗衣机大奖给了殷松。谁知道殷松却不领情的把奖品让给了别人，姑姑心里突然觉得有点失落。宴会结束之后，姑姑追问殷松为何如此淡定，中奖了洗衣机你就应该收下。殷松回答说家里的还能用。姑姑感到非常气愤，好运来了你怎么就不抓住呢？姑姑突然的告白让单纯的殷松震惊。这时候贤宇大哥赶了过来，他提醒姑姑麦克风还开着，声音正通过喇叭传出去。姑姑这才发现情况不妙，她的告白在龙头里的空中回响，震惊所有围观的人。尴尬的姑姑转身就跑，众人的起哄声中，还没缓过神的殷松跌跌撞撞地追了出去。在另一边，人事委会收到了贤宇提交的申请，尹英胜的投资欺诈被曝光，他可能会被股东大会开除。让他意外的是，告密者竟然是自己人。这时尹英胜非常焦虑，他打算用秘密资金增持股份，以保住自己的位置。过了不久，贤宇收到了多惠送的 U 盘，里面有尹英胜的犯罪证据。同时多惠找到了前夫，他把所有钱都给了他，他想彻底断绝关系，但前夫并未看到 U 盘。多惠告诉他，那 U 盘是他的救命符，并且已经藏好了。原来秀哲骑自行车来救妻子了，这成了他在剧中的最光辉时刻。帅气只持续了3秒钟，秀哲很快就被对方打倒了。前夫哥还嚣张地羞辱着秀哲。秀哲开始回想起和多惠的每一个幸福时刻，他不想再失去多惠，他要保护自己的家人。突然他想起了贤宇大哥的话，要想弱胜强，得让对方觉得你好欺负，等对方放松警惕时，再来个关键一击，解决了所有敌人后，秀哲最后累得直接倒地不起。多惠焦急地冲过去，挣脱束缚跑向他的英雄。与此同时，大哥也注意到了这边的动静，他利用精湛的拳技迅速解决了剩下的坏人。多惠看着奄奄一息的秀哲，焦急到泪水满面，一边哭喊着让爸爸不要死。这时秀哲醒了过来，这大概就是真爱无敌。所有关于贤宇的消息都是殷胜说的。为了亲自了解贤宇，海人开始暗中跟踪他，发现他的家庭很和睦，他自己不喜欢吃豆腐，反而特别喜欢红豆粥，他的父母都很善良。海人把观察到的一切都记录下来，一旁的秘书急得跳脚，却说不出话来，因为他的工作完全受尹英胜控制，他只好提醒海人跟随自己的心。与此同时，海人写的日记被医院的清洁工意外发现。贤宇被绑架之后，尹英胜把这本日记拿走并销毁了。英胜万万没想到，
他本想销毁的东西，却因为他的一时大意，成了海人恢复记忆的关键。公司董事们在讨论，贤宇申请复职提交给了人事委员会，现在证明贤宇是无罪的，依法他们没权利拒绝。另一方面，投资者大会即将在纽约召开，某位女士计划利用这个机会来弹劾英胜，并取代他的位置。海人在电梯里偶遇了贤宇，下意识地退到了电梯角落。听说贤宇回到公司后，海人希望他能找别的工作，因为他实在不想再见到贤宇。在海人看来，贤宇在他最困难时离开了他，现在又在他失意时欺骗他。第二天，海人收到了一份他曾发出的水族馆邀请函。当他到达时，惊讶地发现贤宇也在那里，两人都收到了同样的邀请函。这时灯光突然熄灭，播放了一段属于海人和贤宇的婚礼视频。人们意识到事情并不简单，海人想找尹英胜询问真相，但尹英胜让他稍等。就在尹英胜即将离开时，海人意外解锁了他的平板电脑，他发现了里面全是偷拍的监控视频。正当他想深入调查时，英胜及时回来，打断了他的行动。英胜因为觉得被那位女士抛弃而借酒消愁，他提议和海人一起去美国开始新生活。这是给你的。他并没有把心里的话对他说出来。海人注意到英胜的手上没有伤痕，而贤宇的手上却有伤，这让海人更加相信贤宇所说的话。真正帮助海人恢复记忆的是那本日记。医院的人把这本日记邮寄给了海人，他马上让秘书找到贤宇的电话号码，说有重要的事情要谈。然后海人打开了日记，在翻开第一页的那一刻，海人的记忆像洪水般涌回。尹英胜在海人的车上安装了跟踪器，这样他一有动作，尹英胜就会立刻知道，因此尹英胜能及时掌握海人的一举一动。伤害贤宇的司机其实是尹英胜安排的替罪羊，他真正的目的是绑架海人。贤宇被紧急送往了医院，他的父母焦急地赶到医院，但发现贤宇已经不见了。出于对海人安全的担忧，贤宇忍着肋骨的剧痛，找到杨基帮他寻找海人，而海人一无所知，被尹英胜带到了狩猎场附近的一座别墅。在和尹英胜对峙时，海人意识到自己的绑架全是尹英胜策划的。尹英胜一再强调，他会不惜一切代价保护海人，因为他无法忍受贤宇继续欺骗和伤害海人，因此他才采取了这种极端措施。海人想知道这是什么地方，但尹英胜要他先回答为什么他要去找贤宇。虽然记忆还没完全恢复，但尹英胜的样子让他只能忍气吞声。海人想回家，但尹英胜告诉他，第二天早上会有直升机来接他们去国外结婚。与此同时，贤宇找到了尹英胜的位置。在离开医院前，贤宇打电话给媒婆，让他把尹英胜带走，把海人的情况告诉某位女士。贤宇猜这位女士肯定知道尹英胜在哪，所以打算利用这一点跟踪这位女士，找到尹英胜的具体位置。到了狩猎场，贤宇独自潜入，让杨基在外面待命，随时准备报警。贤宇找到了狗的主人，从他那儿拿到了厨房小门的钥匙。在别墅里，那位女士正和尹英胜正面交锋，她希望他在离开前交出所有钱和证据。尹英胜却说，你知道的，我一向守口如瓶。原来尹英胜小时候亲眼见到那位女士暗中动手脚，搞坏了海人和他哥哥的船，所以海人哥哥的死其实是那位女士造成的。尹英胜透露了证据的位置，但并没有打算交出钱。这时那位女士发现有人偷听，正准备去查看，突然别墅停电了。贤宇趁机出现在海人面前，急忙带他沿原路逃跑，但他们还是被尹英胜发现了。尹英胜死了，贤宇因伤势严重被紧急送往医院。命运仿佛在这对情侣间开了个大玩笑。曾经海人一个人在异国挣扎求生，现在轮到贤宇在医院里挣扎。在此期间，那位女士没放过任何一个角落，搜遍了整栋别墅，最后找到了尹英胜精心隐藏的美金。当听说尹英胜死了，他并没有表现出太多悲伤，他首先想到的是怎样才能得到尹英胜手中的重要东西，进而掌握女王集团的权力。他计划得很周全，独自一人去了海边，把含有关键证据的平板电脑扔进了大海，在抢救室外面等待。海人在见到公婆的一瞬间，再也掩饰不住内心的感情，泪水止不住地流了出来。尽管贤宇从死亡线上被救回，但他仍然处于昏迷状态。海人望着昏睡的贤宇，心里充满了痛苦。在等待的日子里，海人不惜一切装病演戏，只为唤醒贤宇的意识，感受到海人的真心和努力。贤宇终于在一个温柔的瞬间睁开了眼睛，仿佛在回应海人的坚持和不离不弃。如果你不想后悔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都一定要牢牢抓住白贤宇。虽然很多记忆已经模糊，
但对海人来说，贤宇这样无瑕的男人依然极具吸引力，不仅因为他的完美，还因为他的一切。他正好触动了海人内心最脆弱的地方。最终决战打响了，只为把某位女士送进监狱。身在海外的大哥亲自飞回来。贤宇通过电脑监控得知，某女士通过其他人的帮助，已经秘密收购了女王集团 7% 的股份，使得她的持股比例达到了 45.1%。但贤宇发现，这些股份是用非法资金买的，迟早会被政府没收，因此他准备提起股份交易无效的诉讼。但这样还不足以让那位女士受到法律制裁。多惠找到了媒婆，建议他们自首。媒婆被多惠的话吓了一大跳，她觉得自己已经做得够多。原来海人拿到的 MP3 盒是杨基让媒婆交给他的，媒婆是受杨基之托给海人的。多惠告诉他，想要解冻被冻结的股份，必须证明这一切都是那位女士的阴谋，他们俩就是关键证人。随着开庭日期的临近，贤宇果断地提起了股份交易无效的诉讼。对此，那位女士的律师试图证明，她是合法继承了英盛的股份，没有任何违法行为。但贤宇的反驳尖锐有效，揭露了那位女士巨额欺诈的行为，并且诱骗了投资者。多惠在现场作证，但最终把那位女士推向深渊的是那份无可置疑的视频证据。那台沉入河中的电脑，实际上是媒婆巧妙替换的筹码。真正存有罪证的电脑，早就落入了贤宇的手中。关键证据在法庭上公开后，那位女士坚称自己无罪，但无济于事。她的罪行无法遮掩，她最终的结果是身陷囹圄，遭受了前所未有的磨难。女王集团重新回到了海人家族的手中，英盛留给老会长的拼图被取走，换上了一张新的全家福，象征着家族新的开始和希望。这一天，海人从秘书那里得知，贤宇预定了一家著名的求婚餐厅。海人本以为贤宇要向他求婚，结果失望地回到了家。进入贤宇的房间，看到天花板上那唯一的星星。直到这一刻，海人突然想起，贤宇其实从未忘记过他们失去的孩子。在花海小径上漫步时，虽然海人调侃贤宇前一天的行为不像求婚，但随后他深情地向贤宇表达了自己的感情。故事结束，多惠终于获得了自由，媒婆得到了海人母亲的认可，姑姑和英松也终成眷属，而海人的父母将家族重担交给了长子，自己退居到贤宇父母的老家，享受着家庭的和平与幸福。海人与贤宇的孩子秀彬在他们的关爱下健康成长，经历了岁月的洗礼。年迈的贤宇带着满满的回忆，缓缓走向海人的墓前。